那是黑龙。走。哎，几个了，毛片给你这么的孩子些。哇，我就把这浪表几个就给你了嘛。哎呀，不用我推这个的时候，我那个这个事嘛。那我就不推起了。啊，真香！哎呀。难道我辣椒放少了？够长。哎呀，从我来帮你回去嘛，你去嘛，你去嘛。你转现在那个情况。那个回去捡个菜去了。来吃的海椒，来。我就看嘛，这脚不要喂给他讲死了，我死了嘛。干嘛？我才是鸡嘞。啊，真香！哎呀。我就晓得是你干的鬼。你可以叫我自己的，我要抢你吃。哎，我不想吃鸡腿，就弄给你了。哼，你太过分了！你凭什么想吃啥子啊？来，快点干嘛我不要吃。真香！有猪一样的。你赶紧吃，鬼人贼，看你吃成这个样子了。哎呀，谢哥，我太开心了，都不跟我吃。你干这啥了你？我才不下来。哎，你不要逼我，你不要逼我。我就说吃，我要打保时回。啊，真香！真的是服你了。我的心串一串，串一株幸运草，串一个同心圆，让所有期待未来的呼唤，趁青春做个伴。别让年轻越长大越孤单，把我的幸运草种在你的梦田，让地球随我们的同心圆，永远的不停转。向天空大声的呼唤，说声我爱你，像那流浪的一个字，美味。
敢吃吗？你那个朋友来糖啊？这有哪不敢吃的嘛？我从来不说。这鱼头怎么咬不动啊？你吃肚子嘛，肚子上面全部是嘎嘎。好难吃啊！你不是选择红吗？这个鱼专门吃垃圾。哎呦！我操！这个鱼啷牛皮啊，啷个这个活？光话这这个命不是哈。这个是不是你弟弟？这个是芦荟好不好？啊，这个可以开始吃。我发现啥子都大家面都来吃。你是嗨的吗？你是这样开的吗？我教你。你这个味道特别大，吃个喇嘛？你读个喇嘛？猪才是硬化了吗？这个啷个才好吃了嘛？真的好好吃哟！